自东区剧团班的 Chelsea， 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里面扮演的是青蛙老二。我是来去东区剧团班大福宝，我演的是青蛙老四。我是来自东区剧团班小演员 Tessy， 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中扮演的是老三。我是来自东区剧团班的小演员美玲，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扮演的是青蛙老六。我来自东区剧团班小演员 Terry， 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扮演的是青蛙老七。我是来自东区剧团班的小演员美兰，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中扮演的是青蛙搞我。我是东区小演员安妮，我在《七只小青蛙》扮演的是老大。世人有人像老七，只会张嘴说口。